你这个小汉堡，你怎么这么小啊？你别看我小你就欺负我啊，我可是很美味呢。这么小能好吃吗？一看就没有长成熟。谁说的？我特别美味，你才不好吃呢。你不好吃，你不好吃，我要告诉我妈妈你欺负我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你们两个汉堡，不就是看谁好吃谁不好吃吗？让我来尝尝不就知道了。我先来尝这个小的，还挺好吃的。我再来尝尝这个大的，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这个大汉堡骗人，哼！